蛋白呢，它的功能一般只有两个。第一个功能是跟细胞表面的这个受体结合，就像钥匙和锁一样的关系。它第二个功能就是结合之后，它需要发生一个剧烈的形态的变化。那么这个形态的变化主要是把它的一个像一个平时藏好的一个手给伸出来，然后把伸出来的手插到细胞的膜里面。啊，再把细胞的膜拽到自己膜上面，然后把细胞的膜和自己的膜给融在一块儿。那么通过这个过程呢，这个囊膜病毒就把自己打开了。